齐俊接下 Vido 新节目《冒险王》的主持棒，在华剧《军官情人》中的姐姐刘品言也特地现身力挺，而跟着观众一起欣赏完片花后，刘品言竟嚷嚷着也想加入。请问《冒险王》有那个特别来宾吗？啊，《冒险王》特别来宾，你想要去？我想去哎，我觉得很好玩哎。你不担心成为人家的累赘吗，这位姐姐？没关系，我相信我弟弟会背我吧，这也是冒险的一部分，不是吗？这是训练的一部分，是冒险的一部分。我可以去，我可以去。其实我们私底下聊的时候，姐姐就说，哎，下次你去可不可以就是带上我？我其实是一个蛮，其实心脏蛮大颗的人，就是我愿意去挑战，哪怕我可能做得不够好，但是我就可以去试试看。虽然孙其骏没办法把姐姐带上节目，但私下感情超好的两人，常和演员周采诗、杨永存以王家小旅行的名义开车出游，足见四个人的好交情。出发前想只是说，哇，我们其实大家都是很喜欢出去旅游的人。对。那我们王家四姐弟平常就只会在吃吃喝喝，那除了这样会胖死以外，好像可以再找点别的事情做。第一次出去玩的时候。是齐君说要去六福村，然后我就一直在猛翻白眼，我觉得这到底是有什么好玩的？可是没想到，就是去哪里其实不一定很重要，重要是人是对的。嗯、而且我们发现我们最好玩，居然是在车上聊天的时候，就自己会玩开来了，就是会很难专心开车。他们说的事情有时候很好笑，然后有时候你会觉得会不会太超过？毕竟就是这三位美女都是女星来着，所以每次那个直播一结束，他就说你们三个是我看过最没有包袱的女生了。对，这样真的好吗？即使孙其骏时常带着三个姐姐出游，但冒险王可没有这么轻松简单。不过刘品言看着弟弟上山下海，比起担心他的安危，怎么反而先急着检查身材有没有走样？毕竟冒险王一定还是会有一些稍微裸上身的镜头。对，那当你打开的然后没有肌肉的时候，其实真的蛮不开心的。那个画面我自己去想，因为有时候不只是裸上身，有时候像出海都要穿那个潜水衣，有没有？那也很贴啊，所以就是。该有的外形还是要顾了，没错。我这个不夸张哦，我从12月1号起，除了我工作天之外，嗯，我每一天都在健身房里面，我每一天都有进健身房，而且到后段去健身房打卡，然后再就没有，我有认真练，我还要请健身教练。孙其骏除了在节目中大方展现积极健身的成果，还要带着观众体验种种刺激的活动。手机播出的火山滑板可是让人听了都替他捏一把冷汗。在尼加拉瓜，就是我们到了山下面，然后发生7级的大地震，然后他们就说小地震就可以随时引发火山爆发。嗯嗯，所以就是导游手刀进来就叫我们赶快离开。嗯，然后我们就赶快每个人就是赶快去帮忙拿器材，然后全部拿回到车上，就发现少一个人，就制作人走在最后面。他不紧张吗？嗯，他很紧张，但他没有体力的。哦，他没有体力了。所以我还要再回去连拉带拖带背的把他扛回车上。那如果有一天我可以出外景，你会这样把我背出火山吗？我会可能就不是背就是公主抱吧，就要把你扛出去啊，要不然怎么办？当下就没有想这么多，哎，可能到山下才会觉得哪里痛哪里酸，然后就当下没感觉。那屁股烫不烫？屁股不烫，前面烫啊。而且我从头到尾就是所谓的吃土啊，内裤没有到烧起来，但是其实那个我的那个外面他们给我的那個工作裤啊，其实都是会破的。想看孙其骏如何与大自然搏斗，挑战种种极限吗？一定不要错过 Vido 每周三晚间6点的《冒险王》哦！完全娱乐综合报道。完全娱乐。